阿波罗新闻网独立、敢言、新颖，放眼看世界，展望新中华。美国大选首场辩论，最好笑的一幕发生了。美大选首场辩论，拜登不时结巴，川普奚落。拜登为何在辩论多次清喉咙和咳嗽？原因曝光。快讯：首场辩论落幕，即时民调，川普压倒性胜利。欢迎收看阿波罗网热点直击。今天是6月28号，星期五。向大家报告，在本视频结尾，我们会介绍副频道每天最新的内容，请大家多多支持、订阅、点赞、转发和留言，让我们的亲朋获得真实资讯，在乱世中自保。下面请看详细内容。美国大选首场辩论，最好笑的一幕发生了。首场辩论中，拜登和川普一度因高尔夫球发生争论。川普挖苦拜登连50码的球都无法打，拜登则称自己打得很好，并邀约川普进行高尔夫比赛，被川普拒绝。川普强调自己刚刚赢得了2个俱乐部冠军，要做到这点，你必须非常聪明，且必须击球很远，以此证明自己依然精力充沛。而拜登则反击称川普就是个孩子。这场意外的高尔夫争论引发了广泛关注。BBC 称其滑稽。CNN 专家则感叹：“天哪，他们正在争论谁的高尔夫打得更好。”政治评论家夏皮罗打趣表示：“这是政坛最有趣的事情之一。”还有网友建议下次辩论改为高尔夫比赛。值得注意的是，左翼 CNN 辩论主持人并没有提出任何和中共有关的问题。华盛顿邮报专栏作家乔什·罗金对2位候选人没能在外交政策上给出更清楚的答案感到失望。这场辩论上没有什么有实质性的外交政策讨论，无法让选民清楚地看到这2位候选人在如何看待美国在世界上的角色方面存在的巨大差异。美大选首场辩论，拜登不时结巴，川普奚落。2024年美国总统选举首场辩论今天登场。现任总统拜登与前总统川普就经济、俄乌、堕胎、官司等议题交锋。左翼旗舰大报《纽约时报》指，78岁的川普对2021年企图推翻选举，导致国会山庄冲突毫无歉意。81岁的拜登讲话语速太快，在回答一些问题时略显语无伦次。即便在指责川普是个骗子，对民主构成威胁时，语句也会结巴。川普一度奚落：“我真的不知道他这句话最后在说什么。”我认为他也不知道自己在说什么。这场90分钟的辩论，两人先就一系列经济问题交锋。拜登称川普给他留了一堆经济烂摊子，川普则说在 COVID-19 疫情前，美国经济是世界上最棒的。接着两人就舌战谁在应对疫情方面做得更好。川普为自己的减税政策辩护，表示减税政策刺激经济成长。在他被迫推出数以兆计美元的舒缓疫情资金之前，政府正准备开始偿还债务。拜登则称，川普只是想给富人减更多税。期间，拜登说错他任内创造的就业机会数目，还口误他最终击退了医疗保险。在美国民众关切的堕胎议题上，川普坚称不会阻止民众取得堕胎药物，并且支持将性侵、乱伦和危及怀孕母亲等情况排除堕胎禁令之外。拜登则表示，他将恢复保障堕胎权的罗诉韦德案释宪案，并指川普如当选会扩大堕胎限制。在移民问题上，川普指责拜登已放进数百万移民，并指责是拜登弄出移民犯罪潮，主导危及美国公民。拜登反驳这些说法，称纯属夸张。在俄乌战争上，川普语出惊人，说他有办法在就职前摆平俄国侵乌，但却没提出具体做法。拜登则警告说，俄国总统普京不会对乌克兰停手。反问你觉得这对北约盟国会有何影响？拜登表态捍卫北约，将俄国入侵乌克兰后展现出的团结归功于自己。顺便说一句，是我让世界其他50多个国家支持乌克兰。还问川普是否想让美国退出北约，川普则抿起嘴唇，耸肩不置可否。川普抨击拜登向乌克兰提供数千亿美元，并声称如果自己胜选，就职前就能结束俄乌战争。拜登反击指川普让普京壮胆，如川普获胜，俄罗斯将把战争扩大到欧洲及其他地区。在以巴问题上，当被问及是否支持巴勒斯坦建国时，川普语带谨慎，但批评拜登在妨碍以色列赢得对哈马斯的战争。
称拜登现在就像一个巴勒斯坦人。拜登则宣布支持以色列，并表示定有结束战争的计划。谈到2021年1月6号国会山庄暴动案时，川普为被捕遭起诉者辩护说：“看看拜登政府对一些无辜者所做的事，你该为自己感到羞耻。”拜登则反击：“一个被定罪的人现在正跟他同台。”还反呛，竟然觉得那些闯入国会山庄者是爱国者，够了。拜登在谈论国会山庄暴动和川普艳星封口费案遭定罪时，讲话犀利明快，与辩论一开始不时结巴形成鲜明对比。拜登指责川普是重罪罪犯，紧咬对方一系列官司。川普反击时提到拜登的儿子亨特·拜登，也以罪犯称呼亨特。拜登讥讽川普与艳星暴风女丹尼尔斯上床，指责他竟在妻子怀孕时与色情片明星婚外情。川普对此恼怒，反驳时断然说：“我没与色情明星发生性关系。”还说拜登是美国史上最烂总统。辩论进入下半场后，两人开始就通膨论战。川普指责拜登的绿色芯片局搞到物价齐涨，拜登反批川普对疫情处理不当，导致经济直线下滑，进而引发通膨。川普还称拜登为满洲候选人，在美国社会，这暗指对方被中共势力操控，还说自己任内对中国商品加征关税政策，对方全都川规败随。拜登则强调，他之前大幅提高对中国电动车的关税。辩论接近尾声时，两人开始交锋年龄这一敏感议题。拜登想唤起选民，他曾是政界最年轻的人，并大谈他总统任内的成就，作为胜选总统的证据。川普则说，他担任总统时进行过2次认知测试，都取得优异成绩，鼓励拜登亦如此。两人还谈及自己的身体和运动能力，还一度争论谁的高球打得好。川普被主持人2次问及是否承诺接受2024年大选结果时，都没有直接回答。第3次被追问时，他表示如果选举公平，他会接受。拜登为何在辩论多次清喉咙和咳嗽？原因曝光。拜登27号晚间与川普进行辩论，但在辩论台上，拜登说话的声音较为低沉沙哑，且多次清喉咙或咳嗽，引发关注。对于这状况，7日以前白宫医生欧康纳就曾说过，主要原因是拜登有胃食道逆流。另外，有消息人士透露，拜登近期感冒了，声音听起来沙哑。CNN 报道，欧康纳在今年2月的拜登体检备忘录中提及，拜登偶尔会出现胃食道逆流，症状通常在饭后不久便严重，这是造成他常清喉咙的主要原因。他也曾说，拜登早上会服用 PAS 的药物，晚上服用 Nexium 药物来进行控制。CNN 文中也提到，除了上述状况，拜登7时也曾公开有口吃问题。在2020年2月上 CNN 市民大会节目时称，偶尔很累的时候还是会有这种状况。BBC 先前报道指出，口吃俗称结巴，是儿时形成的语言障碍，有的人会一直持续到成年，一般表现为在焦虑、紧张或害羞时，在某些音符上发音困难。不过，多数口吃的状况可透过心理、语言训练方法治疗矫正。快讯：首场辩论落幕，即时民调，川普压倒性胜利。美国总统大选第1场辩论落幕，主办单位 CNN 委托 SSRS 针对登记选民的即时民调显示，前总统川普以 67% 压过现任总统拜登的 33%， 被认为是辩论会赢家。辩论前 55% 的受访者预期川普表现较佳，拜登是 45%。拜登本人对川普被允许在没有太多阻力的情况下发表关于他的言论表达了一些不满。在接下来的几天里，他们将会对他所说的一切进行事实核查。拜登在亚特兰大举行的辩论后筹款活动上说：“我想不出他说的哪一件事是真的。”今天副频道的视频是卷火箭军丑闻，中共国前防长魏凤和涉贪腐遭开除党籍，移军检审查起诉。触目惊心，中共这3大主席居然都是罪犯。准备了10年，习近平新酒面世了。您可以点击视频右上角观看。
再次感谢支持我们重新申请盈利、订阅阿波罗网副频道的朋友们。我们也在干净世界平台开了频道，欢迎您在干净世界订阅我们，链接在视频的描述中。祝您周末愉快，再会。